sure you'll die, but not today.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叶子涛。我们的团队除了我，还有另一位朋友西城。我们的作品叫做《剑入禅境》（Swordsman）， 是一个声音禅意动作游戏。游戏中，你是一位饱受过往经历与失落之苦的剑客，要重新面对自己混沌的内心，通过调整寻找呼吸的节奏来恢复自己对事物与当下的感知，面对威胁冲破阻碍，并重新学习如何在气息平稳时挥出那完美的一击。战胜那个巨大的影子，找寻到自己的平静，面向终极。希望大家在尝试的时候可以戴上耳机，甚至有时可以闭上眼，用想象力来构造属于你的旅程。